小新，你是说爸爸跟那个女的在一起？他说 What me？ 等一下，这是天大的误会啊！少了这一套！你是谁啊？问我是谁？当然是我，我。哎，老婆，你没有必要这么生气吧？你看，我的腰已经治好了。是机器人，机器人爸爸的影子。啊！我的身体啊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不要过来！不会痛吗？是心好痛啊！我的身体到底是怎么了？为什么发生这种事？是电动牙刷。而且全家人的都有。哇，电风扇！吸尘器、收音机都好普通哦。他们怎么会在那里？小新，机器人爸爸！抓住我！请问你是？是我的机器人爸爸。哎呀，我输了。讨厌，男人之间的输赢不能放水了，一定要堂堂正正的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来吧。我是不是太乱来了一点？刚刚回来了。跟去远足了吧？不然，你告诉我，谁有办法救出摔下大楼的孩子们？我想那应该是有专门负责在救人的机器人了，一定是。谢谢你，救了小新，救了那些孩子们，这样才是演员广志。机器人也没关系，你是一个伟大的爸爸。美牙，我叫演员美牙，是演员广志的太太。我儿子的同学告诉我，是你把他们抓走的，快把他们还给我，秃头老怪！你可不要小看我妈妈哦！小新，我妈妈贪小便宜又爱化浓妆，是个中年危机的欧巴桑。那又如何？意思就是我最爱的 My Sweet Honey 啊！老公，你快逃！光波！老公，美牙，美牙，老公，你该不会是演员？我是广志，我就是演员广志啊！你害我担心死了，你真的害我担心死了。机器人爸爸，下雨了。好吃吗？很好吃，比我煮的好吃。他是在玩 cosplay 啦。睡得还真熟呢。你白天陪他们玩得很尽兴啊，辛苦你了。好好喝。这可是低胆固醇的哦。机器人爸爸，快一点！快叫好爸爸！哎，我才是他爸爸。我的速度比较快哟。也对哦。再见啦，这个家伙！你还好吧？美牙跟小葵有危险了！不准你叫我女儿跟老婆这么亲密啊！哎，机
机器人爸爸，机器人爸，坏掉了吗？能修吗？我知道了，来做个了结吧。